柚子加衣物，调整咳嗽变异性哮喘，不手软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治疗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小方子，简单又有效，在家就能做。大家可以点个小红心，方便随时查看。很多咳嗽变异性哮喘病人，除了伴有刺激性干咳，还会伴有食欲差、胸闷痰多。像这种情况，我们需要润肺清肠、理气化痰、助消化，那就可以取雄鸡1只，重约1000克，柚子1个，黄酒、葱、姜、味精、